至善园又称兰亭序公园、书法宝藏园区。想了解书圣王羲之兰亭序的由来吗？客官可前往至善园兰亭一窥究竟，到此一游亦可以窥探岩金柳骨，见其书风雄劲之气，江南四大才子的笔墨风采。至善园设计蓝图为王羲之的8大胜景：兰亭、曲水流觞、松风阁、水榭、碧桥西、洗笔池、龙鹅、昭鹤听音，充分表现精致典雅的造景艺术。刻意的将名人笔墨与文人故事形象化的呈现在园中。从园区的布置、建筑的形式、对联匾额的配置，甚至山水草木的种植排列，无不透着中国文人的天地人合一与处世哲学。柳公权说过：“用笔在心，心正则笔正；画山水意境，意在笔先。丈山尺树，寸马斗人。远人无目，远树无枝。远山无村，隐隐四梅。远水无波，高与云齐。时分三面，路有两溪。树观顶，水看岸基。此其法也。凡画山水，尖峭者峰，平夷者岭，峭壁者崖，有穴者秀，悬石者岩。”至善园在国立故宫博物院东边，门楼是明清样式，雕工十分讲究，卷棚悬山顶，屋檐下隐藏着镂空雕刻的梅兰竹菊和至善园的木雕匾额，墨书至善园3个劲挺的楷书大字。实木门挂着铜铺狮环，门前2对抱鼓狮，用的是观音山的石材雕刻。狮鼓有守护和警戒的意思。正门是木质门板，木质材料为台湾高山的台湾杉树。至善园匾额之下安了4个门当，门前2对抱鼓狮，那就是护队。外侧2只成年石狮子挺手坐着，门右手方是带着小奶狮的母狮，左侧是玩着球的公狮子，靠内侧1对幼狮趴着。屋檐下最吸睛的是2根精雕的吊筒垂花，上方刻牡丹，四边挂流苏，底部为莲花，中间镂空成灯笼的样子。回廊水榭，入门位高起的小丘上盘踞着各种花草种植被及松梅榕绿荫，围绕着长廊，仿佛众星拱月。曲径回廊等掩映在山石松竹、花木绿荫之中。长廊右侧有小溪奔流，湍流对比的越发闪亮，加上2边山丘高起，水声在曲折水道间回荡，令人有泉声燕为石，日色冷轻松之感。塘摧石狮，水榭移石质，山楼向晚看。水榭及回廊都是卷棚灰瓦，圆形的瓦当及三角形的滴水。水榭都架在流泉之上。廊内弯曲柳暗花明，远看长廊尽头又豁然开朗，使人如入桃花源。美人靠，名额仅以古代闺中女子轻易不能下楼外出，即末时只能倚靠在天井四周的椅子上，遥望外面的世界，或窥视楼下迎来送往的应酬，故雅称此椅为美人靠，非常适合凭栏。俯视流泉层叠，仰听林梢鸟啭，望却尘嚣，喜新着节的效果。
看到一副影视书家张宇的对联：烧入梅台路，遥闻胡使因张宇。1283-1350年，元朝前唐人，博学多闻，善谈明理，诗文、书法、博闻强士，书画、鉴赏无不涉猎，且皆有所精妙。其画工木实，用笔温润古雅，其书跌宕爽健，风神兼备。影视书家思想上追求个性解放的同时，在艺术上都有所关照，书法作品中更容易迸发出反传统、脱凡俗的火花。孤傲不逊，一方面极其深入晋唐传统，表现出良好的专业素养和超迈气格。门内上方挂着匾额是“然”二字。松风阁是一幢高大的卷棚重檐歇山顶建筑，是宽5间、深3间的阁楼。阁前种满红白梅和龙柏，早春梅花盛放时，在深绿色松柏的衬托下，白梅显得格外鲜明。阁楼入口前方木柱上挂着一副篆书对联：“回起楼台回水曲，直扑金翠到山巅。”出自清朝郑板桥《虹桥修戏诗会》的诗作。松风阁中央后方木柱挂着一副草书对联：“石壁烟霞映海日，天人声鹤下云松。”出自明朝王宠的《宋有声游茅山》诗句。王宠，明代画画家，苏州人，语著与名，文征明其名，被誉为吴门3家。据碑上刻黄庭坚的名作《松风阁》，依山柱阁见平川，夜阑鸡斗插乌船。我来明之亦是然，老松魁梧数百年。历平买酒醉此言，夜与明郎到小轩。东坡道人已成全，张侯何时到眼前？安得此身托居銮，周载珠有长周旋。这是黄庭坚的代表作，原作就在后面故宫。至善园显然下了功夫，黑色带设砚流水花纹的石材非常细腻，雕工也好，表现了黄庭坚如常年当讲的用笔神韵。从松风阁旁的阶梯可缓然上升至2楼，可览全园区的景致。2楼尤为精美，雕花挂落除了格子，还有云龙纹的装饰，栏杆和栏板上刻瓶花和双龙抱珠的浮雕。中间有铺了红地毯的台子，上面摆设长戟，戟上有古琴及经书一函。2楼金柱上的楹联则为明代书法大家祝允明所题。竹月漫当面，松风实在闲。翻译白话是：我面前弥漫着穿透竹林间隙的皎洁月光，这时松林间吹来的徐徐清风触动我岸上的琴弦。
是宋代书画大家米芾的《蜀素帖》其中一首《仲九会郡楼》，大意是讲米芾重阳节与江苏吴兴的文人在郡楼雅集，回忆起晋朝的风流人物谢安和杜预，独把秋姻缘抵世，老来情未像诗篇，很有伤世怀古的意思。屏风左右的柱子上挂着明代祝枝山竹月漫当局，松风时在弦的楹联。碧桥西水榭，取自南宋吴居桥畔垂杨下碧溪的典故。此亭阁为一楼，临水而筑，平缓开朗，有6曲桥，跨水与对岸相连，让游客悠游畅怀。水榭内有2排方形柱子，其间摆设着漆木桌子与凳子。后排4根木柱上挂着2副对联，内侧一副，外侧是另外一副。外侧对联写着“隔岸垂杨笑语，生河映水新庄”，出自明朝徐渭。内侧一副对联“绿天胜有书今夜，必见书为喜宴谈”。署名玄载。董其昌。董其昌字延，17岁学书，22岁学画。其书初学颜真卿，是明代后期的一坛领袖，也是启迪后世无数书画家的一代宗师。他的书画作品与理论都深具启发与创造性，以妙在能合，神在能离为追求境界，衍生出独树一帜的书论与画论，与自己的创作理念与实践不断印证，所提出的许多观点至今仍对书画创作与艺术史研究影响深远。碧桥西水榭外有丈高的太湖石群，旁边石碑上写着“坐看云起时”5个字，也许是鼓励游客往园子更深的地方。行到水穷处，坐看云起时，诗人心之所至，随处而行，不知不觉间走到了水流的尽头，没有路可前行了，那就坐下来休息一下。天圆地方，宇宙有韵律，成长有程序，放诸碎石细沙，便能融入其中。